夫人很少分享，但会偷偷教孩子的八件事。第一，有钱的父母通常会直接承认金钱是有用的，并会告诉孩子，金钱虽然只是工具，但使用得当，可以带来很多美好的事物和理想的生活。相反，普通人很少和孩子讨论金钱，常教育孩子金钱不重要，有时还会将其妖魔化，说金钱是万恶之源，追求物质会让人变得贪婪和自私。然而，这种观念可能会对孩子造成深刻影响，使他们在成长过程中失去追求美好生活的动力，甚至会下意识地鄙视和逃离物质生活。这种潜移默化的影响可能会导致他们失去奋斗的目标。探索更美好生活的过程中，我们能够学到新的能力和知识，培养我们的学习能力和精神力量。所以追求财富肯定是好的，但沉迷消费不一定。第二，社交能力和影响力是非常重要的。在金融圈和商业界，有强大社交能力和影响力的人能打开机会之门。因此，有钱人常让孩子小小年纪就开始参加社交活动，学习如何恰当地表达自己。这并不是教孩子阿谀奉承，而是培养他们在社交场合中自信发言的能力。这是大多数父母忽视的，导致许多人在社交场合不知如何与人交流，纷纷自称社恐。第三，学会如何花钱也极其重要。我们通常被教导要勤俭节约，尽量存钱，好像这样就能越来越富有。但如果我们考虑长期，20年前的钱可能买得起别墅，20年后可能连房子首付都不够。这就说明了我们需要培养花钱的习惯，因为货币价值不断变化，我们应该学习如何使钱保值。消费不应仅限于日用消费品，而应投资在能带来更大价值的领域。所以，与其仅仅教孩子存钱，不如教他们如何投资和管理。钱需要流动起来才能保持其价值，你积累的每一分钱都可以变成赚钱的资源。第四，不要拒绝孩子或自己的欲望，相反，我们应该引导他们如何利用这些欲望提升生活质量。有一部纪录片叫《富人与穷人的7年》，里面记录了一个有意思的场景，就是普通人家的孩子和富人家的孩子在商场的行为模式不同。普通人家的孩子会计算如何用有限的钱购买东西，而富人家的孩子则会坚持自己的欲望。这表明富人通常不会简单的根据现有资源生活，而是会尝试通过创造更多收入的途径来满足欲望。正确的引导可以帮助孩子学会如何为自己的生活加法而非减法。第五，理解商业概念从小就很重要。一些家庭可能不会让孩子有太多与钱打交道的机会，父母可能会强调好好学习，日后才能拿到高薪。但富人家的孩子可能从小就有不同的经验，比如他们可能被带到商业会议，或有机会早早理解商业知识，这使得他们拥有同龄人中较高的认知水平，有助于他们为成功制定更好的策略。第六，让孩子自己理财也很重要。即使是在年轻的时候，一些父母可能会担心孩子会不负责任地使用钱，但教育专家指出，让孩子在年幼时接触并管理钱是培养理财观念的关键时期。如果我们不让孩子从小接触理财，他们长大后可能不会理解如何正确使用金钱。因此，富裕家庭往往会放手，允许孩子自行管理一定金额的钱，帮助他们从小就学习钱的规则。第七，教育孩子，最好的赚钱方式是帮助他人变得富有。我们赚钱的最强劲手段是解决别人的问题，问题越大，收获越丰。而大多数人则是通过付出时间来换取报酬，富人则会集中在解决问题上。比尔盖茨能够成功并变得富有，是因为他发明了可帮助全世界人们的软件。相似的，马斯克成为世界首富，也是因为致力于解决能源问题、环保问题。如果你想赚更多的钱，就要学会发现和解决更大的问题，提供市场价值，并通过这种价值获得回报。第八，让孩子提前接触符合时代趋势的商业底层理论，比如说定位学。传统经济学解决的是供不应求的时代，如何抢占市场的问题，但定位解决的是生产力极度过剩、商品高度同质化的饱和经济时代，如何赚到钱的问题。越先了解，越能理解当今企业面临的困局是什么，也越能看清赚钱的趋势是什么。如果你认为这些信息对你有所帮助，请点赞和分享并关注我，我能带给你的不止这些。如果你觉得我分享的内容有用，可以在评论区留下有收获。